光亮整洁的购物空间，用的是木料来做摊位区隔规划，看起来有点像是日本的市场，给人不一样的全新感受。任谁想不到，这里是曾被认为是蚊子馆的南屯区大兴公有零售市场。哦，环境真好，还佫真清气，真清气，嘿，真好。啊，来这边买方便啦。嘿，买这边方便，啊，人佫亲切，很好，很好。跟一般的市场不一样。对对，不一样，比较高级，对，比较高级。价位很公道啦，差不多啦。皇宫来的。那这样能保持新鲜吗？哎，可以可以，都是活的，这都是活的。都是活的。都是活的，这有那个都会动。摊上的鱼鲜蔬果很多都是产地直送，减少车程往来，让民众吃得到新鲜。建商以 OT 的方式将市场重新规划，将原本的市场化身为日式风格的花堂道生鲜美食商场，占地800多坪。试营运第一天，导演魏德胜亲自站台。但因为上班族很匆忙，没有什么太多时间可以用餐，那所以我从那边开始，我想说我做个历史区，像我们一楼后面是有历史区，有苏起，有鱼类。然后生鱼片，那就是每天现做，然后让上班族方便在很短的上班时间，就能够在我们这个市场跟美食界里面就有用饱餐，然后餐饮、饮料、咖啡都能够一次到定位这样子。我觉得一个市场，一般来讲一定是自然形成的东西，它没有办法去重新创造一个新的点去重新营造它。那这个从一个老的市场把它变成一个新的市场，我觉得是一个就刚好是跟民生比较贴近，就是一个自然形成的地方，你让它更活化这样子。那祝它能够长长久久。而希望将电影《Kano》中的精神留在台中，业者也自掏腰包买了500张的电影票，要来招待弱势孩童以及小棒球选手观赏。我们也很感谢主办单位邀请所有的孩子都去看，免费来招待他们，那我们企业界也赞助他们训练的经费。我想魏导的那一句话，在资源匮乏的时候，其实他们会激发更大的这个求胜意志跟永不放弃的精神。那小孩子要永远记得，不要一直嫌资源不够，珍惜每一个资源。导演魏德胜将2套球击手套送给西苑少棒，鼓励他们坚持梦想。而业者将荒废市场重新整建，也盼带给地方更多的生活便利。杰隆君台中采访报道。